今天主要报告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然后使用止鼾器来矫正的案例，然后总共准备了3个，然后分别是轻度睡眠呼吸中止症、中度以及重度。那他们这3个案例在使用牙科所制作的止鼾器都有还不错的疗效，所以说就是今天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哪样的病人可能会需要做检测，哪些的病人又适合来做止鼾器的治疗。我们找一个案例来讲一下。治疗上好啊，那就先讲目前后面所呈现的这个病人，睡眠呼吸中止症，他原本是在他院做检查，然后是建议说佩戴呼吸器，但是因为他戴的不是很习惯，所以后来没有戴。那没有戴的情况之下，他每天早上起床还是会很想睡觉。然后，因为他是警察的关系，他常常要开车巡逻什么，他就觉得开车会想睡觉，对，所以来问我说有没有什么方式。那我看一下他的状况，可能是可以试试看戴止鼾器。那戴止鼾器之后，他就发现说，第一个是他打呼的状况变得比较少，就他的女朋友就说，好像比较安静一点，那他也觉得这样子很不错。然后呢，早上起来，不会想睡觉，开车也不会打瞌睡了。所以他就对我们的治疗感到相当满意。这样，这个病人戴止鼾器的话，我们原本上下的牙齿它合在一起的时候，一般是咬的，下面是在后面的位置。来看一下，下面是在比较后面。那我们就是透过止鼾器的方式呢，让下巴稍微往前，故意厚到这样子咬，往前咬。那这样子可以让我们的舌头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它的位置可以比较往前，那进而让它的后面口咽部的呼吸道喉咙这个地方是比较通畅。那这样子就不会在睡觉的时候产生打呼，那甚至是睡眠呼吸中止的情况。那目前我们有做这种一体成型的，或者是说上下各一片，然后我们在病人口内呢，叫他下巴往前移到一个我们觉得适合的位置，把它粘起来。目前是用这样的方式去做制作。那这个会要长期戴吗？或是都一直就会改善？对，这也是一个很常会问的问题。我觉得这个问题非常重要。就是一般来讲，就是有戴有效。如果说我今天戴，明天没有戴，那可能没有戴的那一天，其实呼吸就会被塞住嘛。那病人就会觉得说，那我是不是完蛋，终身都要戴？那其实我们也是要先看说病人的病因是什么。有些人是体重比较重，所以它导致他的软组织舌根肥大，然后它附近的肌肉比较软塌，然后又比较肿。那这些的话可能就是适合去做各个专科的检查，然后看看是不是可以把病因去除掉。那需要减肥就减肥如果说有一些软组织肥大的部分需要手术，就把它用手术的方式给它切除掉。那也许他后面就可以比较不需要用这个带。那甚至有些病人他有在做健身的，然后他也可以加入这个舌头的肌肉功能，还有那个口咽的一些肌肉训练然后加可能做舌头一直往前顶左右上下一些活动，让舌头的肌肉比较强壮。那也许到后来是慢慢的，这个症状越来越轻，到最后也是可以不用戴这个止鼾器。是有这些的情况是有机会可以不用戴的。目前的医学上的病例报告是还没有人报告过说戴这个带然后吞进去，因为我们在第一个是它的体积其实不是很小。这个要吞下去，就连清醒的故意要吞也不是那么容易。那第二个是说，我们在帮病人佩戴的时候会去确认它是不是很容易会松掉下来。假设会掉下来的话，我们就会加一些材料，让它可以固着在牙齿上面。对，那比较常见应该是病人早上醒来，他已经掉到枕头旁边这样子。那吞下去的话还没有碰过，不过当然这个可能也是要小心的，因为毕竟也有病人那个假牙吞到食道胃里面去，需要去夹取，也是有碰到这种。有些人他会说，他睡眠品质不好，因为他做很多梦。其实每个人都会做梦，差别是在于说你是什么时候醒来。如果你是在这个时候醒来，你就会觉得我好像晚上都一直在做梦，都没有睡觉。对，没错，这个是典型的其中一种样态。那这个 W 就是 wake， 就是醒来所以像这边这个就是醒来的。那 N1 呢是比较浅眠，是用黄色的，所以黄色越多就越浅眠。像下面这个呼吸中止症的病患，它几乎都是黄的，可以看到。那 N2、N3 呢，就是进入到深睡期，尤其是这个 N3。如果你的 N3 这个深睡期够多的话，你睡眠品质够好，其实你不用睡很久，你大概睡6-7个小时，也许早上起来还是可以有精神。
那我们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病人，他其实睡觉他会从浅眠慢慢到深眠，可是他一到 N2 的时候他下不去，因为他这边的时候他睡到已经缺氧了，已经窒息了，所以身体又把他叫起来，然后又睡又叫醒来，所以他一直都不可能会有这个 N3。那这样的病人呢，就会出现我刚刚所说的，你即使是睡8、9个小时，你起来还是好累，一整天都会打瞌睡。好，那这个其实不止我刚刚讲的婚姻危机，如果你今天你的职业是驾驶，哦，是我们司机要开国道的，你这样子疲劳驾驶就很容易会出车祸。好，这个提问呢，其实也是非常精准。第一个就是呢，会不会缺氧超过30秒？有，而且我觉得这个是要看他的疾病罹患了多久，因为身体其实会适应。如果说你身体适应这个长期的缺氧，好像它的忍受性会稍微的慢慢的经过训练变高。但这是不是好事情呢？可能我们还需要一些文献去佐证。但是常常因为我在打睡眠报告的时候，都会看到我们有像记录，就是病人最长的不呼吸的时间有多久，超过30秒很常见，甚至也有超过60秒。但是要到2分钟的，除非他本身有在练潜水啊，不然我想应该是很难。不过第一个，30秒是有。那第二个呢，会不会有人睡一睡，因为这个缺氧，然后就回家了，回老家？那目前其实我们没有碰到，我们之前也在想这个问题。可是，在 COVID 的盛行的那个时候，是有一个叫做快乐缺氧的这个名词有出现。然后他那时候是觉得说，如果说你有得到这个 COVID， 然后呢晚上睡觉的时候，其实这个氧气会很练低，因为有些年纪大的病人，他其实他的一些脑部的机能可能比较没那么好，他这种身体的警讯可能就来得比较晚，那是不是有可能 COVID 加上这个会有关联性？那目前的话就是我还没有读到直接的关联性啊，但是那时候是有人这样讲。那除此之外即使你是心脏病或高血压的，会睡到缺氧，然后没有吸到气就死掉，目前是没听到，因为身体一定会把你叫醒。不过在缺氧的时候啊，这时候其实都是晚上，那有时候可能身体被叫起来之后，交感神经兴奋，那加上你本身有高血压或心脏病史的话，有可能在这时候会出现一些像心肌梗塞或者是中风的情况。所以我们其实常常有时候在急诊这边啊，会接到是早上凌晨4、5点的时候突然送进医院，那他有没有在那个状态的大脑塞住或心脏塞住的时候，突然就跟这个 OSA 其实是有关联性的话，那可能就是变成我们要去看看他的病史是不是这样子。猝死的问题，那目前当然看，如果上次提到的一些心脏的急症，在这些跟呼吸睡眠中止它们一个直接的关系，那目前还没有足够的证据。那的确，呼吸睡眠中止它会增加一些心脏病的风险，这大概是有的。那它跟猝死，那目前还没有一个很直接的证据。那以上跟各位报告。那不知道其他说的其实大哥您记得非常仔细。他的舌根往后塞住，他的口咽的这个肌肉，有些软组织比较臃肿，甚至有些人他是有一个比较肥厚的一个就是它的淋巴组织增生比较多，那当然有些病人他其实是鼻部里面，比如说鼻甲肥大，然后鼻中的弯曲很严重，甚至说里面有肿瘤，这些其实当然都是。那如果说在这之外的还有哪些会造成睡眠呼吸中止？就像这张图片是有讲到有中枢性的，中枢性我们就比较常看到是一些预血性心衰竭的病人。然后或者是有些人他其实有脑伤、神经性方面的，所以它会导致说他其实身体缺氧，可是神经上面他没有去反应。那个就是常常 Undice curse， 就是那个是另外一个比较特别的疾病啊。但是今天的主题我们可能主要还是 focus 在这个阻塞型的这个上面这样子。就是您提到说弟弟这个打呼还蛮严重的这样子。那其实我还是会建议说，这个是一个表征，但是它实际上它身体上面有造成哪些影响，还是要做睡眠检查，才可以比较全面的去知道。那当然除了阻塞型的之外，我们看到还有中枢性或者混合性的。那有些病人其实他还有手脚会动啊，会不自觉的动，或甚至说他的睡眠结构不是乱的，所以还是有一个完整的这个睡眠检查会比较好。然后另外的话就是讲到说，现在天气冷，大家关窗户这些问题。那其实如果不通风的室内的话，它的氧气量其实的确是会增加会减少，然后
二氧化碳的那个浓度会增加，因为这其实在我们医院，我们也有在一些加护病房什么有做监测有看过，其实这个如果说环境的氧气这样子的变动的话，其实对人体身体是会有一些损害，那所以还是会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要怎么样去增加？我觉得还是比较难，因为虽然说有些人会用制氧机什么，可是毕竟那个不是很普遍。然后另外的话就是，如果晚上睡觉的话，实际上关起来比较密闭的话，我会建议说早上可能还是要通风啊。那如果说很小坪数的话，我觉得还是开一个小缝会比较好，因为有时候会有一些其他情况，不是指说这个完全室内缺氧而已，就是有时候可能说一些。像我们之前常听到的一些瓦斯炉燃烧不完全啊等等的那造成说室内又不通风，那可能其实就有一些急诊的案例其实是这样子来，然后就没有办法再急救的。